你是不是也经历过这样的失败循环？从明天开始早起，这次一定要戒掉拖延。我要每天健身，练出马甲线腹肌。第一天，激情满满，热血沸腾。第3天，有点累，想偷了。第5天，一拖再拖，找借口逃避。第10天，彻底摆烂，算了，还是以后再说吧。然后你开始自我怀疑，我是不是天生了？是不是我意志力太差？为什么别人能做到，我就不行？听好了，问题不在你身上，而是你的大脑在骗你。你失败的真正原因，是你一直在跟大脑硬刚，而不是用对方法。今天，我就教你破解大脑的偷懒机制，让自律变成一种本能，像游戏一样让你上瘾。第一部分，人性剖析，为什么你总是半途而废？你以为你失败，是因为你不够努力。错，你失败，是因为你的大脑根本不想你成功。及时满足，大脑最狡猾的骗局。大脑是个短视鬼，它永远只想追求及时满足，永远想选最轻松、最快感的路，而不想做长期有利的事。刷短视频，立刻有快乐；吃垃圾食品，立刻有满足感；打游戏，立刻有成就感。但读书、健身、早起学习技能，这些事情的回报是长期的大脑只看到痛苦不想做，大脑会自动逃避。所以大多数人做不到自律，不是因为不够自控，而是他们根本不了解大脑的偷懒机制。心理账户，为什么你会半途而废？你有没有发现，一旦你某天偷懒了，就容易彻底摆烂？比如本来打算每天健身，结果某天没做，第2天就破罐破摔，反正已经断了，算了吧。打算戒糖，结果忍不住吃了1块蛋糕，然后索性放弃，算了，明天再开始吧。这就是心理账户效应，大脑会自动把你的行动归类，一旦破功，它就会让你觉得整个计划都失败了，于是你干脆放弃。所以你需要一个黑科技方法，让大脑主动配合你，而不是跟你作对。第2部分，破解大脑，让自律上瘾。既然大脑喜欢偷懒，那我们就用黑科技方法把自律变得像游戏一样让人上瘾。游戏化机制，让大脑爱上自律。你发现没？游戏里你能连续玩好几个小时不累，但工作10分钟就想摸鱼，因为游戏不断给予正向反馈。所以你要做的不是逼自己，而是让大脑觉得这个很爽。怎么做？设定小关卡，从超小目标开始，每天完成就打设定奖励，坚持7天，给自己一个小礼物，比如看一集喜欢的剧，记录连胜天数，看到自己连续30天没断，根本舍不得停。案例方法1，闯关机制，比如先从每天10个俯卧撑开始，7天后升级到20个。方法2，进度可视化，每天打卡形成连续成功的满足感，让你欲罢不能。习惯绑定，让新习惯顺手就做。最大的问题是，大多数人想培养习惯时都试图单独执行，但这样很容易忘记、拖延、放弃。怎么做？秘诀，把新习惯绑在旧习惯上。刷牙时做5个深蹲，喝咖啡时读1页书，上下班路上听10分钟有声书，让新习惯变成顺手就做的事，大脑根本来不及拒绝。案例，你本来每天都刷牙对吧？那就趁刷牙时顺便做深蹲。你每天都会吃早餐对吧？那就趁着在微波炉在加热食物的同时顺便看1页书。习惯不用抽时间做，而是顺便做，这样就不会偷懒。微启动法则，破解拖延，立刻行动。大多数人失败的关键点在于他们把开始想得太难，所以聪明的方法是降低门槛，让大脑毫无抗拒感。怎么做？不想跑步，先换上运动鞋站在门口；不想看书，先随便翻开1页，告诉自己就看1分钟；不想学习，先打开文档写下第1个字。案例2分钟法则，任何习惯先从2分钟开始。只做1个俯卧撑，结果做了10个；只看1页书，结果看了10页。让开始变得足够简单，你就会自然而然地坚持下去。只要开始了，你会发现自己根本停不下来。第3部分，强者思维，打破你的自我设限。
为什么99%的人失败？因为他们根本不相信自己能做到。你是不是经常觉得我就是懒，我就是做不到？你是不是一直等状态好一点才开始？你是不是觉得自己没有天赋，所以一直拖延？这些都是弱者思维。真相，强者不是天生的，而是被训练出来的。强者思维训练法则，每天告诉自己，我能做到，记录每一次进步，让自己看到变化，停止自我怀疑，相信自己能坚持到底。你不缺天赋，你只是缺行动。自律不是枷锁，而是你掌控人生的钥匙。现在你有2个选择，继续拖延，继续刷视频，继续让人生原地踏步。选择一个习惯，从今天开始照着做30天。如果你决定开始，就在评论区打我要改变。30天后，我们一起见证蜕变。如果你觉得这个内容对你有帮助，点赞、收藏、分享，让更多人看到。关注我，我是觉醒思维。